学而则后。幼而学，壮而行，上至君，下则民，扬名声，显父母，光于前，裕于后。这段话的意思是说，幼时勤学，长大后将所学用于实践，上可辅君治国，下可造福百姓，美名远扬，让父母荣耀，为祖先添光彩，造福后代。再读一遍，幼而学，壮而行，上至君，下则民，扬名声，显父母，光于前，裕于后。